来了，兄弟们！朋友率先上货啊！哇，这个鞭子，哇塞！这鞭子有1斤重吧？有1斤重吧？哈哈，太过瘾了！现在不行，兄弟们！哎呀哎呀！我去！钓鱼，兄弟们，欢迎来到户外。刚刚到位置就已经开始下雨了，赶紧把装备拿到咱们的钓点。这小环境是真的非常的舒服啊！然后这边河也非常的漂亮。下大了啊！这位置多爽，一个老钓位。我去！哎呀，钓鱼第一步，先把伞打起来。OK， 舒服。线组就用这个炖鱼的防线组线组，钓远一点啊。这个地方一看水就是大水，打个水，赶紧把饵料给开出来啊，兄弟们！今天开的就是这个钓鱼王的第一毛。新位刚开，新位置这个量搞足一点啊，感觉还有点走水，所以我们再把这个味型给加大点，加点秘密妙趣的添加剂，来多一点，3、4毫升都没有问题。把整体的饵料味型呢给放大一些，来达到快速招鱼和诱鱼的目的。像这款添加剂呢本身就是这种香甜的味型，对鲫鱼和鲤鱼这种喜甜食的鱼类来说呢，都有着非常不错的诱钓效果。一来就下了大雨，这环境还是非常漂亮啊！雨中狂口，希望是这个情况啊。那今天带着朋友一起过来试一下新找的位置。哇，这个饵团拉的是真大，不过没关系，前期可以先打窝啊。今天用的是这个5.4米的中魁的未来美轻硬小综合鱼竿，钓这种中小个体鱼来说呢，这个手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线组是1.5加0.8，4号的袖钩。调一个5目，钓个3目有浪啊，钓高点把这个目数。水深的话应该是在2.5米的样子了。来了，下去就有了，不小，兄弟们，不小，弯弓啊，标标准准的弯弓，底接啊，顶起来。哎，一个鲤鱼，我好。哎，鲤鱼一尾，哇塞，爽，过瘾。打了80吨，倒是漏水呀，打的。打穿了，我这。这肯定打穿了，这打金不打穿了，也不误嘛。来，不小，实在不小，兄弟们。哎呀，我去，这家伙有点近啊，稳一下，不是很多大。好，来了，这条还可以，2斤重。2斤有了啊，有点瘦了。打这行不行的？好啊！我教你跑多好，跑你给我怎么来了，不错，大黑漂，一会有点掉线了哈，是吧？他还不服气呀，稳住，咱们人赢，你个小家伙！来吧，来，不能让你再来了，入户了，好的，漂亮，
好，不错不错，下货。刚刚说手感又下大了，这那么高啊，这回不去啊。哎，喝漂亮，喝漂亮！哎呀，差点没抓着杆子，我天哪！对，我差点底下抓空了，是吧？还好，这个应该还行。小的，哎，好小，好小啊！哎，上火，手感鱼，哎呀，这血鬼啊，不漂亮，什么连干粮？手感兄弟们，趁着现在没有下雨，咱们赶紧收，看一下鱼货啊！来，我去，哎呀，还可以吧，兄弟们，这边鱼情还是挺不错的啊。哎呀，哎，赶紧走，趁着没下雨，赶紧跑。哎呀，今天来的有点晚，错过一些早考。下次我们来的话，争取在6点钟的样子就到这里来早一点，赶个早考啊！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喜欢户外野的可以点个免费的小赞支持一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